股机车行一字排开，机车外壳整理得非常闪亮，每一台乍看之下都像新的一样。但要怎么挑选，其中有美感。脖子这边跟内箱壳有没有对齐，错位或者是没有对齐的话，一般就是有状况。如果三角台歪掉，代表应该发生过撞击，有可能是事故车。接着蹲下来检查轮子与地面的距离。如果离地的状况过高或者是过低，那代表这台车子的车身状况也是有状况的，或者是它的悬吊系统。其中最重要的看点，一台机车的命脉心脏，也就是引擎功能好与坏，关乎未来整台车的寿命。发动之后会听大概中间的部位，听听看它有没有异音，下半部的部分有没有明显的油渍。如果会漏油的话，在我们的气缸头这边。这边就会很明显的油渍。精细检查完后，记得要试乘。中古机车近期很夯，因为微型电动二轮车至今年全面纳管后，间接影响到二手机车市场。许多人为了减少挂牌程序，干脆直接买机车，尤其是外籍人士。最近那个外籍的一个购车的一个大约有增加2到3成，大部分都会买大概3万块左右的中古车，或者是 Gogoro 的二手电动车这样。全新一台机车动辄近10万元，但二手车平均3万就能入手。外籍人士看准这点，蜂拥购入。不过挑选上不能马虎，一定要亲自试乘，才能选到对的机车，骑得长久。现在是王子轩真台中采访报道。